的比赛呢，我们看到这个画面，哇哟，小朋友为了要接这个界外的飞球啊，特别小心啊，哇，还有爸爸在后面把他整个拉起来，小朋友来看球的时候要特别的小心哦。这是爸爸要接球，把小孩子丢了，注意看。哦，是爸爸要接球，真的是，哇。小朋友，小朋友好可怜哦、嗯！哇，这个哦，小朋友跟爸爸都要特别小心啊！妈妈生气了哦，妈妈用斜眼看他，下次不要为了球把女儿丢下去。啊，那一起的篮球场的爸爸妈妈要特别小心，注意小朋友的安全，别受惊吓。